枇杷叶，那么我们一般来说开处方的时候，在右上角要写2个字，叫去毛，把毛去掉，因为有的时候不去毛煎的时候，它会影响你的一些服用。我有一个比较著名的川贝枇杷膏就是主要川贝末和枇杷叶炼起来的，它的枇杷叶的止咳化痰的作用也是很不错的。在临床加减上面，我们请大家看一下，那么肺热内盛的可以加黄芩知母，也就是说表热已经渐渐没有了，转成里热了，加黄芩知母。热邪上痈咽痛，加射干、三豆根、挂金灯、赤芍。射干是清热利咽的，还有平喘的作用，这个大家都学习过的。三豆根是清热解毒的，又叫百豆根，又叫广豆根。这个药苦寒性很重，有一个注射剂叫做甘盐灵注射液，就是单位药的三豆根，效果还是蛮不错的。三豆根现在也用在一些急性的热病，或者用在一些肝炎等等疾病当中，但是它有小毒，要注意它的用量和用的时间。挂金灯这个药物也是清热利咽比较好的。热伤，下面一个加减，热伤肺经，咽燥口干，加南沙参、天花粉、芦根。然后下令加暑的加6益散、鲜荷叶，这个我们一般了解一下就行了。在外感咳嗽里面，第3个类型是风燥伤肺症。风燥伤肺症实际上它的临床的表现是干咳痰少，痰中带血。主症的特点我们就记住干咳痰少或者痰中带血。因为燥邪伤肺，津液不足，所以他咳嗽的时候痰比较少，或者是有一些燥热煎熬，津液成痰，但是痰还是不多，可以痰中带血，痰少干咳，痰少痰中带血。那么兼有的症状呢，我们说兼有的症状是兼有一种燥伤肺经的表现和风寒表症或者风热表症。这怎么来讲呢？在我们的主症型里面，实际上是讲的温燥症。温燥症是发生在燥邪伤肺，发生在秋天的时候。秋天呢，往往是在温燥，这是在初秋的时候，这种暑热之邪，热邪还是比较盛，所以它表现为风热和燥邪的相合。所以在兼症里面，他看到两方面的临床表现。第一个是有一些风热表症，第二个是燥伤津液的表现。燥邪容易损伤津液，口鼻干燥，咽喉干燥，然后呢皮肤也干燥，口干要喝水，反映在咳嗽跟咳痰里面也是干咳痰少，所以燥伤津液或者燥伤肺经，主要燥伤肺经的表现。那么还有鼻塞头痛、微寒身热，那是一个风热表症。在舌苔脉象上面来讲，可以出现舌干红少苔，或者少津，苔薄白或者薄黄，脉浮数，这是偏于一种温燥症。所以治疗的方法是疏风清肺、润燥止咳，代表方子桑杏汤。外燥症的一个代表的方子，或者说典型的方子，它常用的药物有桑叶、薄荷、豆豉、连翘、杏仁、前胡、牛蒡子、南沙参、川贝、天花粉。那么这些药我们前面也都说过了，就不多介绍。那么在我们风燥伤肺症里面呢，我们还要注意一种叫做凉燥症。凉燥症往往是在深秋的时候出现的，它是风寒之邪和燥邪相合伤人而出现的一个情况，出现的一个类型。大家看一下，它的临床表现是干咳无痰或者少痰，口鼻干燥，建议恶寒发热。那么治疗的方法是用杏苏散，就是教材上没归纳出来什么方法。用药当温而不燥，润而不凉。那我们来归纳一下子什么方法呢？叫温润宣肺止咳，温润宣肺止咳，用杏苏散来治疗。这就是我们外感咳嗽要常见的3个类型，请大家把3个症型的症型名称、代表方记好。
那么我有的时候会给大家说一下，我说这个内科书里面啊，这么多症型，一个病里面有3个症型、4个症型、6个症型、5个症型，总有一些重点吧。我只能凭自己的经验，我说在我们外感咳嗽里面，风燥上肺是一个重点症型。为什么呢？因为风寒咳嗽、风热咳嗽，大家非常容易掌握，看来看去，风寒风热比较多，这是要把它的一些代表方和它的症状特征记一下就行了。而风燥咳嗽相对来说我们见的不是很多，所以我们重点掌握这个方剂。而且这个杏苏散和桑杏汤这2个方子，在一些考试里面也会经常在我们的填空选择题里面出现，所以这是个重点。内伤咳嗽第一个类型是痰湿蕴肺症，这个症型是内伤咳嗽里面的第一重要症型，最主要的症型。那么这个症型多见于老慢支、老年性慢性支气管炎，相对来说还是一个比较稳定的一个类型，临床比较多见。而且我们要求大家掌握它的临床表现的特点、治疗的方法、代表方剂、常用的药物和它的一些演变转化。我昨天跟大家讲，有一个小册子，小册子上专门有这样一个题目。它的主症，我们看一下它的临床表现主症：咳声重浊，反复发作。痰粘稠或者稠厚成块，色白或者带灰色，量多易咳易卡。那么实际上它的主要表现，我们把它归纳一下呢，它还有咳嗽反复发作。实际上它是咳声重浊，痰多稠厚色白。这种病人往往早晨咳的比较多，是痰涩，叫做因痰而涩，因为痰比较多，所以他也咳嗽，把痰咳出来，反复发作成一个慢性的过程。痰的性质是，痰是颜色是白的或者灰白，稠厚，量多，容易咳出来，所以这是它的主症的表现。那么兼有的症状呢，兼有一些脾虚湿瘀健运的表现。实际上这个症在某种情况之下，它含有一定的本虚的成分或者因素在里面，所以它往往有胸闷、顽皮、偶尔食少、体倦。胸闷顽皮，脾不能够健运也可以出现，同时呢还可以痰浊阻塞，痰浊壅阻，壅阻在中焦、中上焦，那么可以出现胸闷顽皮。恶心呕吐也是脾不能够健运，脾胃不和，食少，吃的东西不太好，纳谷不香是脾湿健运的表现。体倦，形体倦怠，大便失糖。所以我们经常会说到脾虚症。脾虚症除了是太脉象之外，我个人觉得这3个症状是蛮主要的，就是食少、便溏、倦怠乏力。食少那就是脾不健运的表现，便溏呢也是脾不能够运化而清浊不分。肢体倦怠，因为脾不能够健运，气血肯定有亏虚的地方，四肢营养不能气血不能养四肢，而出现这种倦怠乏力。所以它的主症之外，兼症是兼有一些脾湿健运的表现。那么这样我们也容易记忆。舌苔脉象，舌苔白腻，脉濡缓或者乳滑，痰湿偏盛，脾湿健运。这个症型的特点是痰湿是从脾而来的，脾不能够健运生痰，然后痰湿再运阻在肺，导致肺湿宣降。要健脾燥湿，化痰止咳。健脾燥湿是针对脾的，化痰止咳呢是化肺里面的痰湿，化痰止咳。代表方子2陈汤、3支养清汤。2陈汤陈皮半夏，3支养清汤我们前面讲过了，是苏子、莱菔子、白芥子，这是寒湿一通的一张方子。
也是临床效果不错的。这2种方子各有侧重点。二陈汤重点在治脾，痰湿，脾湿生痰而用二陈汤。那么三支养心汤重点在治肺，肺里面痰是盛的，然后再来用这个三支养心汤。所以这2个方子呢有所区别，我们要掌握它的应用。常用的药物里面，我们也讲一个半夏。半夏实际上它有很多的作用啊，健脾和胃、燥湿、止咳化痰。那么我们说从止咳化痰这个药物来说，我个人的体会，半夏是效果非常非常好的一个药。通过适当的配伍，可以用在咳嗽的，特别是内伤咳嗽的寒热虚实各个症型都可以用。比如说痰湿运肺，那可以用；痰热运肺，半夏可以配黄芩啦等等知母啦，也能够起到化痰清热的作用。即使是肺阴不足症，我们知道还有一张麦门冬汤了，麦门冬汤大家学过没有？麦门冬汤，半夏参、草枣粳米共合成，所以麦门冬汤它是治疗阴虚而又有痰湿，也是它的一个适应症。所以我们说半夏这个药，我们要学会使用它。那么它有一些温燥的，那我们也要注意它的温燥伤阴这样的情况。陈皮茯苓我们这个熟悉了，苍术这个药苦温燥湿，苦温燥湿的性质还是蛮厉害的。那么脾虚痰湿运肺的，痰湿或者是有痰的都可以使用，或者是痰湿中阻或者湿毒中阻的都可以用苍术。我不知道教中药的老师有没有说过，苍术的最佳的客观适应症是什么？是看到什么东西来用？看它的舌苔白腻，舌苔白腻是使用苍术的最佳的适应症。而根据现在的一些药理研究，苍术的降血糖作用还是蛮好的，好于白术。那么在我们一些消渴、糖尿病也经常会用到这个药物。其他的药物含有厚朴、杏仁、伏耳草、紫鸢、宽冬花。紫鸢、宽冬这2个药是润肺止咳化痰的，在咳嗽时间比较长的时候，有可能考虑到肺阴不足，或者有一些温燥药在使用的时候，我们可以用紫鸢、宽冬。但是目前有一些报道发现，宽冬花有一定的对肝肾的毒副作用，肝肾的损害，我们也要谨慎使用。我们知道有一个药物叫做马兜铃，马兜铃原来是止咳化痰非常好非常好的药物，但现在为什么不敢用了？不敢用马兜铃。马兜铃里面有一个成分叫马兜铃酸或者马兜铃内酯，它对肾脏有比较明显的毒副作用。包括我们讲的木通，龙胆泻肝里面的木通，关木通，它的主要的对肾毒性的，也就是马兜铃酸和马兜铃内酯。所以这些药物我们都要谨慎使用，或者说我们现在干脆不用。如果用木通，我们要用川木通，四川的木通，或者我们就用通草来代替。所以现在中药的一些毒副作用越来越受到重视，我们一定要注意到。为什么呢？我们昨天讲过了，从现在医学上面的做医生的风险也蛮大的，你要注意看看中药的一些毒副作用、一些不良反应。那么如果说你知道了这些不良反应，那你在有些病人的时候用的时候，你就要谨慎使用，或者不用，哪怕我用别的药物来代替。比如说有一个药物叫做厚朴，厚朴在很多年前做了很多的实验，表明它什么呢？它能够减轻肝脏的损害，能够抗肝脏的炎症，减少肝细胞的损害，保护肝脏。但是最近几年也有报道厚朴能够损肝，那你就不要用。特别是在你刚刚做医生的时候，有肝损的时候，你就不要使用，不要选用，用其他的药物，减少它的风险。所以这个也是比较需要大家注意的。临床加减我们来看一下，
咳嗽气逆，痰多胸闷加白前疏子来复子，寒痰比较重，那么痰黏白如沫，去寒加干姜细辛白芥子。这个干姜细辛白芥子实际上有一些小青龙汤的成分在里面，小青龙汤的味道在里面。久病肺虚陈皮加白术、党参、炙甘草。那么也可以稳定的时候，可以用六君之丸或者杏苏2陈来调理。六君之丸，那就是四君子汤加陈皮半夏，是健脾化痰为主的，治疗本虚培本为主的。杏苏2陈汤，那么主要是化痰为主的。这两个药物有所偏重。第二个症型，痰热郁肺症。讲痰热郁肺症之前，我们还要讲痰湿郁肺症这个情况。我们前面讲过了，我们要掌握痰湿郁肺症、痰湿郁肺症这一个症的主要的临床表现、治法、代表方，还要了解它的病理情的演变。痰湿郁肺这个症型，病理演变可以有2种转归，第一种是热化，痰湿转冲热化，就可以变成痰热郁肺症。第二种是痰湿转冲寒化，痰湿寒化的时候会损伤正气，表现为肺脾两虚，或者甚至肺气虚寒，同时又有痰湿。那么在寒化的时候呢，它又有2种情况。第一种情况是偏于本虚的，痰湿伤肺伤脾，肺脾气虚，肺气虚寒，变成肺气虚寒的咳喘症。那么往往是在慢支到肺气肿，甚至某些肺心病会出现这样的肺气虚寒的咳喘症。还有一种呢是本虚标实偏于标实的，就表现为痰湿转从寒化，寒化为饮，表现为寒饮复肺这样的一种咳喘，就是我们经常会用到小青龙汤的这种寒饮症。那么它也是慢支的一种类型，在某种程度上可能也有肺气肿，但是它偏于标实，所以这个转化我们要记住，有寒化、热化，在寒化的时候又偏于本虚，又偏于标实，这样2块。而痰湿郁肺症呢，我们说往往是老慢支或者支扩等等合并感染的时候出现。我们讲的合并感染，通常是讲的合并细菌感染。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也是要蛮慎重的。我在临床上发现有2个症型，大的类型，我们临床上要注意到。第一个就是痰热症或者是湿热症。在很多痰热跟湿热症直接到具体的疾病的时候，我自己感觉到很多的情况之下可能会是合并比较严重或者严重的细菌感染，这个时候会有很多的变化，我们千万要注意。第二个类型是阴虚症，阴虚症的这样的一种类型，涉及到具体病的时候，我们更多的要注意到，要关注它的诊断的问题，会不会是某种恶性的病变？我们后面结合到肺阴亏虚症，我们再来说。而痰湿郁肺症呢，我们说可能是一个慢支合并有细菌感染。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说中医治疗是这样的方法。我们等会儿再具体的讲。西医治疗呢，我们也要注意，因为如果是慢支或者有些支扩合并感染的时候，因为病程又比较长，反复发作，我们需要的时候要及时的使用一些有效的抗生素，比较早、比较快的控制感染。为什么呢？因为在这种情况之下，它可能是什么呢？第一个可能，它说不定是一种混合细菌的感染，这种感染不太容易。拖了时间长的时候就不太容易被控制，混合细菌的感染。第二个，这种长期的慢性反复发作的这种感染啊，经常容易发作的，它可能对抗生素产生耐药性。而在合并严重感染的时候，它会出现种种的变症，比如说诱发了形成败血症，诱发心肺功能不好等等，所以我们要注意。那么从它到中医的治疗来说，第一个我们看看它的症状，主症的特点：咳嗽气粗或者痰中有喉中有痰声，痰稠厚或者稠黄，量多卡吐不爽，或者有
热腥味或者吐血痰，这个临床表现的描述也是蛮多的。那么我们记住，第一个咳嗽的特点，咳嗽气粗，咳嗽气息粗绰，或者叫咳嗽气粗，咳痰黄稠量多，或痰中带血。痰的特点是黄的、稠厚的，或者痰中带血。在很稠厚的时候有黄的时候，可能会咳吐不爽，这是我们是就可以不要再多记，但是我们有这样的印象。这是一种典型的痰热症的表现，或者典型的热痰的表现。从痰这个病理因素来说，我们要掌握它有寒痰、热痰、燥痰、风痰、湿痰等等等等，这样一些，它各有个人的特点，所以我们要掌握它的痰的特点，在治疗上也各有差别。兼症。兼有胸胁胀满、咳死隐痛、面赤生热、口干欲饮，舌苔脉象出现舌红苔、薄黄腻或者黄腻苔、脉滑数。那兼有什么症呢？我们说兼有肺热症。简单的说，这是兼有肺热的表现。肺热除了咳嗽、咳痰之外，胸胁胀满、咳死隐痛。那肺热也是一种里热症，所以出现面赤生热，里热会伤津、口干欲饮。舌苔脉象也支持这一点，舌苔薄黄腻，舌质红，脉滑而数。所以这样的记忆，我们大家都能够体会，兼有肺热症，能够理解，能够简单的掌握好。那么治疗的方法，清肺化痰，清热化痰疏肺，代表方子清津化痰汤。这张方子我们可能在方剂学里面也学过了，是痰热症的一个代表方。痰热郁肺、痰热运肺，都可以用清津化痰汤。常用的药有桑皮、黄芩、三栀、知母、杏仁、贝母、瓜蒌、海蛤科、竹叶半夏、射干。桑皮又叫桑柏皮，它跟有一个药是相同的，就是葶苈子。葶苈子、桑柏皮，它的主要作用是能够泄肺中的水气，泄肺中的郁热。那么从泻这个角度来说，它肯定应该有降气的作用，所以桑柏皮降气平喘化痰还是蛮不错的，而且它的味道不是很难吃，但是我在用的时候一般想用到30克左右，效果比较好，没什么副作用。桑柏皮、黄芩这个药可以说是清肺药里面一个非常有特色、非常有效果的药物。从它的西药的药理来说，黄芩干它有比较广谱的抗菌的作用。那么从中药来说，清肺热、化痰是非常好的。而且呢，黄芩好的黄芩叫做子芩，儿子的子，子芩